瑞美国民小学，骑到这边还算是花莲县了，瑞穗乡瑞美国民小学，就发现创校至今至少119年，满清时代就创校，在玉里镇武德里的193线上。这边大家发现风景很好啊，云雾从山里面冒出来，就是一个开阔视野，很美。春日派出所，这是去年环岛之后，今年在花东环旗这一趟又经过了，就地重游。我现在沿着这个北回归线走，我的左脚在北回归线以北，右脚在北回归线以南。春日派出所，我现在在台湾的南边，北回归线的以南。这边有一棵非常非常大的芒果树，大的惊人呐、啊！来，可以来看一下，甚至可以看得到芒果，绿绿的，绿绿的。看到吗？在经过花68跟193交叉口附近，风景漂亮。这边有一个让我觉得蛮惊讶的，就是现在是开始采金针花，所以金针花到底是什么时候盛开？193自行车道，这边是海岸山脉，这菲律宾板块，前面大陆板块，亚洲大陆板块，然后这边是菲律宾，菲律宾板块，哎呦呦，终点。不是我们的终点，是193终点。看这个图好像很近哦，到玉里大桥旧铁道，踩踏欧亚大陆板块，菲律宾海板块缝合点，好像很近哦。我们在这，知道我在拍什么？没错，就是这个镜子，这有一点点特殊的效果，所以你来闻一下。花东纵谷玉富自行车道旧铁路桥段板块交界处，这个是刚刚刘总应我们的要求，临时增加的路段，但是刚刚那个铁皮挡住后面的这个路，原来是铁设的铁轨铁道，但是因为欧亚板块可能菲律宾板块交界挤压，刚刚被女王从后面撩了一下，害我不知道要讲什么。从这个角度就可以看得出来，刚刚这段铁路它凹下去，因为大陆欧亚板块挤压造成一层陷落的那个现象，所以那个铁路是都不能再用。为了安全，也不能去走。看清楚了，看清楚了，无法再靠近了。东里铁马驿站，这个就是刚刚看到，刚刚骑过来，我们去看那个旧铁路，那个铁道陷落的那边。我们现在从刚刚那边骑过来，骑过来之后，这边风景很美吧？就算是用手机拍也是很美，美到让人不由自主的一直拍镜头。回到东里铁马驿站，我们再度出发。这是哪里呢？布里乡盟会。为什么要在这边停呢？因为这些，这是上彩色的大猩猩，还有怪物戴着墨镜的大猩猩，这边还有恐龙从蛋里面跑出来的。去年来这边，经过这边的时候有休息一下，来这边拍了一些短片。今年来这边回味，阵容有一些改变，所以拍照就变成一定要做的啦。台九线306附近有一个东90起点，这边呢，在过去会到博朗大道，可以去看金城武啦。刚刚绕了一下，来到东90起点，现在是顺着我跟车友站在一排的方向前进。这边的稻田稻穗随风起舞，这就是传说中的稻浪吗？哇哦，我们跟这一片稻浪的距离如此接近。呵呵，
这里大排长龙，波浪大道里面到底怎么回事呢？那边有个 Mr. Brown， 波浪大道啊，原来哦，那边有人要用那个框框取景啊。金城武术在这个方向很远，看不太清楚，等一下我们会骑过去。哇，好舒服，好凉快哦！但是这棵树是非常出名的，这一棵树跟一个大明星相关。旁边有板凳跟茶壶的那一棵才是真正的金城武术哦。先帮水壶来张美照，然后一定是由大家来跟金城武术一起照两张啦。然后我们就在这雨要下不下的状态中，来到了卑南乡立即村的阿邦安福德斯。刚刚为了要拿水起来喝，结果水壶掉下去，结果车往左倒，这个好像是说我应该下去拜一下，所以我就为了捡水壶之外还下去拜了一下。然后现在看到他们在看风景，雾蒙蒙的，他们怎么还可以讨论那么兴高采烈？这边东四十五零 K， 软往左回鸾山，往右往复原。我们要往右，继续骑下去之前，先休息一下。哎，你们集合在那边干嘛？我们又要拍你们哦。你会出现了 M 字蹲，那对治铁腿很有效吧？蹲够了，出发吧。刚刚经过了一番辛苦的奋战，走了骑了五公里的上坡，然后爽了一下子的下坡，经过这个叫立即二地。看了就知道了，这就是立即二地地质公园，看起来是不是很像月世界？所以它才会叫做台东月世界。国家风景管理处在这里设置了蛮多块不同的看板，类似像这种生态地质地形特色说明。这是寓教于乐的概念吧。我们现在来帮立即二地拍摄一个特写，很靠近哦，这是像剑龙是它的背上这样，要冲蚀严重，渗水性很差，下大雨就被冲刷，但是底下是很多很多很丰富的一些生态，这附近也长出一些非常特殊的水果，这个叫做牛奶果，是立即二地这边的特产。只有来这边才吃得到，离开就吃不到了，所以赶快吃。这就是刚刚我们吃的牛奶果，它还没有被摘下来，很宝贝嘞。这树长什么样子？树长这样，有树皮，有树枝，有树干。太新了！这是我们今天吃晚餐的地方，叫鸡蛋花。东在台东市的中山里八林安庆街。等一下我们要进去吃，哇，这边的特色料理是大闸芋头米粉汤、咖喱鸡腿肉、日式，哇，都好好吃哦。念着念着就饿了，他们还有参加这个台东慢食节，看起来有没有感觉很像那个偶像剧的气氛？就是今天这两天来跟我们一起奋战的，克服了很多斜坡的，还有下坡。车友刘总，大家，我再拍一下里面。这上面还有一台脚踏车哎。招财进宝。就大甲芋头米粉的。大甲芋头米粉，然后它这个芋头是。你自己去大甲赛回来，我自己大甲赛回来，难怪可以得到冠军。没有，他本来在大甲就比赛有得名的，而且他是大甲农会的指标性的小龙，他自己在大甲那边有好几奖金。但是要你站回来以后，你有加那个爱心，对，就加很多分，再加上加一点温度了，加一些温度，再加上你们的手艺。而且这个大哥他不藏私，还教我怎么样做芋头米粉。哦，我回来。白天再多的辛苦，都在晚上这一场愉快的晚餐中抛到九霄云外。
凡走过必留下痕迹，凡骑过也必留下痕迹，这是我们今天留下的痕迹。明天的挑战，明天再说。下集预告，除了那些热门景点之外，我们还到了一个秘境，扫一下 QR Code， 还有更多有趣的影片可以看哦。